美国的卡斯凯尔斯山有着许多传说，其中最有名的莫过于是深山内有一股诡异的力量，常会让登山客迷失在森林里。运气好的就会被救出来，但运气不好的将会永远的失去踪迹。大家好，我是布莱德瑞。因为卡斯凯尔斯山有着原始风貌的山林，所以仍有许多登山客来到这里游玩。2016年，两名年轻人因为出于好奇，相约到卡斯凯尔斯山探险。这座山的一大特色就是有着许多洞穴，虽然大部分洞穴并不是太深，但仍有一些洞穴是深不见底的。森林管理员将这些比较危险的洞穴封了起来，避免有些游客误闯后发生意外。这两名年轻人名叫维格德和凯斯，他们沿着山中的小径走啊走。由于他们是当地人，所以对这座山的情况和传说也是非常的熟悉，所以他们并没有随意的乱走，因为他们也知道，如果乱走的话，就会迷失在山路中。他们两个人一边走一边聊天，不知不觉就走到了小径的尽头。这时，两人突然发现，这条路似乎他们从来都没有走过。他们望了望四周，他们只见前方有一个洞穴。两人深知这地方的险恶，所以都不敢进入洞穴。再加上天色已晚，于是他们准备往回走。就在维格德转身的时候，他突然见到地上出现了一尊如手掌般大小的小木像。他原本以为是什么人丢弃的玩具，但走近一看，他不禁吓得全身颤抖。原来这尊木像不但表情诡异，而且全身都插满了钉子，就像有人在做法一样。维格德曾听说，这里有很多不知名的教派会进行一些黑魔法仪式。他们心想，这个小木像会不会是他们做仪式的时候留下来的呢？也就是说，这尊小木像会不会是一尊祭物呢？当他就想要离开的时候，凯斯说，这东西很有趣啊，我想把它拿回家去。虽然维格德说，还是不要了吧，这东西看上去不是很好的样子啊。正当凯斯拿起小木像的时候，维格德好像听见了什么，有某种生物在他的耳边悲鸣。不过他认为这有可能是错觉吧，所以并没有放在心上。所幸维格德当时的决定是正确的，他们赶快往回头路上走。他们平安地找到了回家的路。如果他们走进了洞穴，那很可能他们也会成为当地的一则传说。就在数日之后，维格德接到了凯斯的电话。凯斯抱怨说，自从那次回家之后，他在半夜就经常听到有人敲门，有时还听到有人在敲他的墙壁。虽然维格德安慰他说，这应该是心理作用吧，因为去过卡斯凯尔斯山并得知那里有很多传说的人，多少会有些害怕。然而他们并不知道，这一切才是噩梦的开始。在1周后的半夜，正要上床睡觉的维格德突然听到急促的敲门声。当他打开门的时候，他只见满脸惊恐、面无血色的凯斯站在他的门前，并对他说，他看见某些不好的东西住在他家。这时维格德才发现凯斯遇上了大麻烦。维格德是一个谨慎的人，当他们到从未见过的山路的时候，他就认为这件事情不太对劲了。而在凯斯拿起那尊木像的时候，维格德也告诉他，最好还是不要拿这种木像，离得越远越好，避免会出现什么问题啊。然而因为凯斯的好奇心，所以他并没有理会维格德的话。直到他家里发生了许多诡异的事件后，他这时才感受到了事情的严重性。因为过于恐怖，第二天他出门前就把木像放在了客厅的茶几上，
然而当他傍晚回家的时候，客厅茶几上的木像却消失了。他感到有些惊讶，不过当他走进房间之后，却发现木像在他的床上，只是他的全身汗毛直接竖起。这时他开始相信，这木像绝对有着未知的力量。他赶紧把木像丢到厨房的垃圾桶里面，等着垃圾车来将这诡异的木像运走。在这一天的夜晚，他家的狗突然开始了悲鸣，一种爪子来抓着他的房门。他开门让狗进到房间之后，发现他的狗在家尿了一地，这是不曾见过的事情，因为他从小就让这只狗经过了训练，所以他一般只会在院子里上厕所。他隐约地感觉到这只狗在发抖，此时他突然感觉到有一阵凉意袭来。第二天早上，他正准备出门，经过客厅的时候，他又被眼前的景象吓坏。他看见他昨晚丢在垃圾桶里的木像，竟然倒放在了客厅的地上。他感到有些害怕，于是他决定，那我去看个电影吧，我来看场电影来放松一下自己。一直到大约10点钟，他才回到家里面。他经过客厅的时候，快步走进房间，因为他连看都不敢看这只木像。半夜，他将狗放在自己的床边，他的狗好像也很听话的躺在床上，不敢乱动，甚至连鸣叫声都不敢发出。当他要上床睡觉的时候，突然有人敲着他的房门，这时他的汗毛不禁再次竖起，甚至开始发抖。在他身旁的狗便是一动不动地发出低鸣声。就这样过了数分钟，他实在受不了了。他心想，如果这样待下去，不是被吓死，就有可能被这未知的力量给杀死。他抱起身旁的狗，从床上跳了下去，打开房间的窗户，从2楼跳了下去。接着他急忙开车到维格的家里。当他见到维格德之后，仿佛就见到了他的救命恩人一般，紧紧地抱着维格德，哭诉他的恐怖遭遇。维格德本身也无法解决这件事情，所以只能让他在自己的家里多坐一会儿，并且上网求助。他找了许多资料，网上的人都说这大概是一件艺术品，也有人说这是一种祭品。总之，这尊木像没有人可以说出它到底是什么。这时突然有一位网友对他们说，这尊木像应该是一个类似于巫毒教的古老祭祀物，只要将这个木像交给他，就可以替他们解决任何问题了。维格德与凯斯也没有其他办法了，只好与这名网友见了一下面。当凯斯带着网友和维格德回家的时候，看见木像仍在客厅。那名网友似乎对这种事情很有研究他用白布将木像给包了起来，接着就把这尊木像给带走了。送走木像后，凯斯仍在维格德家里住了数日才敢回家住。幸运的是，凯斯的家里再也没有发生任何可怕的事情。但是诡异事情发生了。当2个人想要向那名网友道谢的时候，却再也无法联络上那名网友。